各位亲爱的兄弟，大家平安。咱今仔日圣经读到出埃及记第7章，毋知咱有详细去甲读无？因为你若对出埃及记第7章过一直甲读到12章，这就是咱伫圣经内底一个真有名的故事，伫通过摩西、亚伦，上帝揭发伫埃及人的身上有10个灾难。即10个灾难开始进程，就是伫第7章，第7章，咱今仔日所读的。耶和华对摩西讲：看，我要你对法老做上帝，你的兄亚伦要做你的先知。所以伫即个中间开始，伊就先讲讲摩西甲亚伦两个人会伫即个中间分别接受无共款上帝的交托，然后爱做无共款的事。摩西有摩西伊的代表性，但是要讲话是啥物人？亚伦。两个人伫迄个中间占无共款的角色，总是拢是为着要成就上帝交托伫摩西身上，行伫以色列百姓所爱行的。我想伫即个中间，一个真趣味的物件，就是当耶和华上帝爱摩西去行遮个事的时，伫咱通拄仔读的经节内底，有迄伊的拐仔，拐仔迄个变做啥？蛇。然后遐个台语圣经写讲西公，若是用咱的话来讲，就是术士行江湖术士。伊就也迄伊的拐仔落去，嘛变做啥？嘛变做蛇。但是两个偏偏拢是蛇，结果是安怎？亚伦所迄个拐仔变诚侪的蛇，转甲另外其他的吞去、吞食去。伫即个中间所有一个物件代表的，就是伫圣经伫即个部分所写的是，两边拢会当将拐仔变做蛇，两边拢会当安尼做总是有悬。有低，意思就是讲，摩西伫迄阵，亚伦伫迄阵，因所做的迄个动作，其实伫迄当时，其他的人敢做会到？嘛会做会到，因嘛做会到。无论你要讲迄是魔术，无论你要讲迄是法术，也是要安怎去解说，今仔日我要将遮个物件带来到伫10个灾难的内底。因为伫是安怎伫即个中间爱用到10个灾难，因为伫迄中间埃及人嘛有伊的能力，意思就是你会当将拐仔变做蛇，我嘛会当将拐仔变做蛇，所以我是安怎爱听你的。我想通过今仔日咱所要读的经节，以及咱要一直讲到伫出埃及记12章，咱要三甲来探讨。上帝到底伫即个中间所做的是啥物？伫10个灾难内底，第一个灾难是啥物？这记载伫倒？记载伫第7章14节。咱要一个一个看要来看遮个灾难。字敢若有较细咱来看遮个灾难第一个火灾雪灾，记载伫第7章14节到25节。伫即个中间就是。迄个河内底拢变做啥？诚做红色的，诚做火，诚做红色的。尼罗河其实是埃及人因所敬拜一个足重要的神，但是伫迄个中间，迄个尼罗河一时全变色，全变做红色的，所以鱼也死，然后也发臭，所有的物件伫迄个中间拢总来改变。伊伫迄个中间的。一个足大的象征是安怎？摩西第一个是对着迄个河尼罗河，因为迄是埃及人的神。埃及人的神，然后要互伊伫迄个中间变质。你敢知影法老看到即个尼罗河的河变做红色的，伊有啥物款的反应？敢有人读？敢有人读即段的故事？伊有啥物款的反应？伊头挖咧就走，头挖咧就走啊！伊敢有咧插你？无啊，不把你放在眼里。
不把你放在眼里。所以接续第二个灾难是啥物？第二个灾难是蛙灾，即个蛙灾也真趣味哦。即个蛙灾，咱若汉日本的圣经写参合仔灾，伊写参合仔灾。即个蛙灾足趣味哦。埃及人真爱清气，但是即个青蛙到处都是，因挡袂牢。问题是，青蛙走甲四界拢总是，你若看迄个经节，是走甲含厝间、厝内，逐位拢走去。但是青蛙敢会刣一？若对埃及人来讲，青蛙袂刣一，因为青蛙嘛是因的神。哇，即声就麻烦啊！本来青蛙是算是因的神，结果伫迄个中间全变做啥物？变做一个灾难啊！哇！阮过去所拜的迄个神，今仔日变做啥？变做人的痛苦。伫台湾的原住民内底有一组，因看青蛙看水鸡当作是伊迄个岛若讲到岛，可能又会着啦。对一个原住民拢住伫岛，伊迄个岛有够侪水鸡啊，有够侪青蛙。若到暗时的时就是一直叫，一直叫，一直叫。因无咧食青蛙。我咧讲对一种，一个岛的，因差不多3000人尔。以前的名叫做雅美族，然后真甲嘛有名叫做达悟族。即两个拢是因的名，到底对一个是因的名，毋是咱搞不清楚，是他们搞不清楚。这拢是因的名。对伫水鸡来讲，达悟看水鸡是当作啥物？因无食无刣，因是当作魔鬼。因是看迄个水鸡，看那个青蛙是魔鬼，所以因无咧摸遐个物件。但是即个埃及是当作因是神，所以袂摸进。这甲印度当作啥物货是神共款？牛是神，所以袂摸进、袂刣进、袂食进。最后是变做啥？规个印度田内迄个大路内底，拢总是牛咧行，所以交通阻塞毋是人造成的，交通阻塞是啥物货造成的？是牛伫迄个中间咧散步逛大街。即个蛙灾，互即个法老王足袂欢喜，足内叫，因为即个青蛙用到尾仔是规间厝拢总是，但是佫袂摸进，佫袂吸进。所以艰苦是艰苦伫遐，佮即个青蛙，伊是代表的是迄个埃及的女神，掌管的是生育。然后到伫第三个灾撒母，即个撒母因真趣味。你若是看圣经内底所描写的，伊是讲当因将迄个火妇，迄个火妇毋是干那涂骹的火妇尔，迄是祭祀拜物件所烧了的物件，伊全甲压伫迄个空中。本来对埃及人来讲，即个动作是祝福。本来即个动作是祝福，伊将即个火斧压伫空中，所以要互所有的人精生用着迄个火斧的时，就成做啥物？祝福。这甲咱台湾民间传统内底嘛有一个真共款的。要治病时，就去烧啥？烧香、烧符啊，然后符啊泡水来治病。过去台湾是安尼做，所以因即个所在对即个火火的观念是安尼，但是真无拄好。伫即个10个灾的第3个灾内底，就是即个火符压伫空中压出去了，摸着的物件拢安怎？诚做杀母。拢诚做杀母，诚做迄落细只的虫，诚做杀母，然后伫迄个中间咧教。即个灾有一个真特别的，就是第1个灾甲第2个灾，当摩西安尼行的时，遐个师公敢做会到？会，伊做会到。包括第1个灾尼罗河的河水互变做红的，你若去看圣经，师公共款做共款的代志。然后第2个灾嘛是共款，但是到第3个灾，
当法老王甲遐个人讲，啊，你变会出来袂？敢变会出来？一声变袂出来。对第三个灾开始，已经有无共款的情形。伫即个中间，互人看见，伊拢利用啥物？利用埃及人本来是掠做是祝福的物件，然后伫迄个中间成做灾难。本来是因家己的人嘛做会到的事，总是到尾是已经哪行哪负，哪行哪开，能力胜负越来越明显。到伫第四个灾，雨神。即个第四个灾雨神，伊所代表的咱讲是讲雨神，但是若有一寡圣经学者因去查考，伫圣经内底所讲的即个雨神，较类似甲虫，甲虫。毋知影咱敢有看过一寡电影叫做《妈咪 Return》，有关那个金字塔的，有关那个木乃伊的，因内底拢有一种大甲虫，一种甲虫。即个雨神灾有可能就是迄个甲虫，然后迄个甲虫所代表的是啥物？代表的是太阳神的标志。所以当咱伫即个中间咧看，遮个灾难其实毋是白白出现。拢是甲埃及人有真深的关系，因为迄个甲虫所代表的是太阳神的标志，但是伊成做一个足大的困扰，然后去污秽、毁坏所有的精神。伫迄个中间开始对埃及人的财产，这已经毋是互你看到尔互你看到讲伊变安尼，已经就是互你得到损失。迄个得到损失对倒来？对太阳神因所敬拜的迄个神明来。第五个灾是啥物？第五个灾，瘟疫，迄个瘟疫，迄个瘟疫是互遐个精神开始要死，要得病要死。你若甲看，伊即个得病要互死的。是甲头前第四个迄个雨神灾有啥物款的无共？雨神灾是互遮个精神得到毁坏，但是瘟疫是互遮个精神会死去，直接拢总会死去。你会看见到第五个灾，已经互埃及人因的财产得到真大的损失。然后伫迄个中间，伊所要代表的一个真大的意义，就是人甲精神生死拢操伫什物人的手里？耶和华上帝的手里。我想伫即个中间，咱若看遮个灾难，是一个比一个较厉害。是的这应该是第六个我迄个标志、迄个标题无概括过来，即个是啥物？苍要开始着病要开始着病要开始伫迄个中间生粒啊。咱若是汉字本的圣经伊讲讲人要伫迄个中间生粒啊，要开始破病这已经毋是精神尔，这佫换啥物人？换人，人就伫迄个中间要开始来得到迄个毁坏，然后伫即个部分。法老王伫遐要求因的西公出来偷遮个物件，但是遮个人敢有法度？已经无法度啊！伫即个中间，人甲神、人甲上帝的差别已经愈来愈清楚。这是到第六个。第七个咧，第七个是雹灾，开始下冰雹。然后即个下冰雹所毁坏的是啥物货？所毁坏的是树木、食物、农作物，只要是种植的物件，拢有可能伫迄个冰雹的内底拢总共死，拢总共歹去。然后趣味的是，伫即个灾难的中间，法老王开始心转变，伊开始讲：好，恁要出去外口敬拜，互恁去，互恁去。
但是恁袂使出去，恁爱伫地，伫埃及。意思就是，我要互你敬拜你的上帝，但是爱伫地敬拜，伫埃及。对即个灾难开始，法老王的心开始咧转变，但是敢真正有转变？无啦，因为迄个灾难吼，若消除了后，伊就拢总改动的。所以继续，法老王的心真硬，伫迄个中间坚持伊所爱坚持的。但是真趣味，谈拄仔咱所读的圣经，是安怎法老王的心会遮尔硬？因为什么人互伊的心硬？因为上帝，上帝互伊的心硬，这是足恐怖的一个神学。上帝互一个做歹的人心硬，互伊伫即个中间爱完全经历10项的灾难。伊无要互法老王伫即个中间心软，半路悔改。伊颠倒是伫即个中间，爱法老王承受惊了隆重10个灾害，到伫第8个灾害，第8个灾害是啥物？蝗灾，若是白话字圣经叫草莓仔灾。即个草莓仔灾，甲剩的物件差不多食了了啊。即个草莓仔灾差不多甲剩的物件食了了，然后即个草莓仔灾，互法老王伫遮承认讲，伊得罪上帝，伊得罪上帝，然后伊爱摩西甲亚伦来，即摆来毋是叫伊讲，你来，甲遮个灾难除去，已经甲过去的无共款啦。即摆是叫亚伦、叫摩西甲亚伦来，讲你来，替我伫你的上帝面前求赦免，替我伫你的上帝面前求赦免。所以对即个灾害开始，已经互法老王重新仰头去认捌耶和华上帝。因为伫进前，伊讲伊无熟悉即个上帝；因为伫进前，伊无承认即个上帝；因为伫进前，伊认为法老王我就是上帝，所以是恁爱听我的，毋是我爱听你的。但是到伫即个灾害开始，情形开始改变，所以伊爱摩西甲亚伦来毋是叫伊帮伊消灾，来是甲伊讲，请你为我。伫你的上帝面前，替我求赦免。过来第8个灾是啥物？黑暗之灾。即个黑暗之灾记载伫第10章。你若去甲看，其实即部分真侪物件通看。伫即个中间，其实伊对付的是太阳神，因为太阳是归伫因的太阳神管。所以伫即个中间，重新搁一摆，互因的神伫遐无法度显现因的权力。然后法老王伫第9个灾的中间，伊重新搁一摆，用阮以色列人讲：好啦好啦，互恁去旷野去敬拜你的上帝。当然，伊有反悔无？伊嘛是反悔。伊最后敢有互伊？伫即个灾害了后，伊敢有互以色列百姓出去到旷野敬拜上帝？无，伊完是无。一直到伊的心刚硬，到伫最后一个淘汰的爱死。但是足趣味的是，即个无论是即个淘汰的爱死，也是头前黑暗之灾，也是迄个草莓仔灾，也是迄个所有一切的灾。拢伫埃及地，拢总会看到，敢若一个所在无，就是以色列百姓所住的迄个城，叫做啥物？歌山，歌山城。这就是当初时法老王赏赐即个城，互以色列百姓所住的迄个城。所有的物件敢若遮无，但是第1到第9拢总无，到伫第10无共款啊。
第10个灾是头生的拢要死，包括埃及的，包括所有一切的。你若是以色列百姓，你无将上帝所交代的你爱做的，伊嘛是共款的照死。迄个灾是啥物？头生的，包括前生，包括所有的囝、囡仔头生的，拢总爱死。伫即个中间，伊上定啥物？伫摩西要出世的时，法老王甲伊讲啥？所有埃及的囡仔安怎？拢总要甲杀死。但是到伫即个灾，是上帝嘛要拄起埃及的大囝。然后伫即个中间，有神学家伫遐讲，伫圣经内底所讲到以色列人是啥物？所有的民族，以色列人就是上帝的大囝。以色列人是上帝的大囝。埃及法老王，你想要拄起即个上帝的大囝，上帝就拄起你的大囝。所以伫即个中间，有产生一个真特别的节，叫做搬过节。搬过节伫后摆过来的讲道内底继续讲，所以无要伫遮提。但是伫即个中间，看见即个头生的要死，是要象征讲伫埃及地上帝的公义。伫旧约内底真济所记载的，就是上帝的公义。敢会记起有一句话咱真熟，迄伫圣经内底嘛有安尼记载。伊讲若是伫旧约内底要以牙还牙，以眼还眼，即个物件伫新约内敢有共款？无哦，耶稣无安尼讲哦。耶稣的解说已经拢总无共，但是伫旧约内底是以眼还眼，以牙还牙。所以伫即个中间所显现出来的神学就是：你怎样款待上帝的大囝，上帝就要安尼款待你的大囝。你安怎款待上帝的百姓，上帝就要安怎款待你的百姓。上界互人惊吓的是，其实法老王伫这几啊摆，咱即个第7章一直到12章的中间，你去甲看，一直有一句话一直重复在产生，就是上帝要伫迄个中间来对付法老王伊的骄傲甲自大，然后伊要伫迄个中间打击伊认为伊家己是上帝。但是真恐怖的是，当法老王伫遮所经历的，伊几啊摆拢有想要互以色列百姓离开，但是最后的是啥物？拢总无，因为上帝互伊的心安怎？刚硬。上帝无要互伊放弃迄款的坚持。亲爱的兄弟，当咱来看见一个做歹的人，伫上帝面前要来经历这10个灾难的时，咱所看到的是，既然上帝是用互伊的心刚硬，要互伊经历这10个灾害，要互法老王行了这10个灾害。伊既然不准你伫迄个中间一半讲，好啊，上帝啊，好啊好啊，5个就好啊，有够啊，我放弃啊。但是伫迄个中间，上帝坚持要用10个灾害伫迄个中间，互法老王行了。10伫即个中间，伊所代表的是啥物？代表的是完全。伊所代表的是要互你即个人来经历上帝伫你生命中间过去所捌赏赐你每一项，伊要一项一项倒来对付你。伊用的灾害是对倒来？是对尼罗河的神来，对太阳神来。伊所要互你的，是对你原来是受到祝福，迄个耶恢复的迄个动作，但是迄个动作过去的祝福变做现在的灾难。伊要互你伫迄个中间，互你的精神，互你地人的土产。互你所有的一切拢受损害了后，最后阁赏赐你一个草莓啊，甲你所剩的拢总食了，然后要互你开始进入黑暗，
互你3日看袂到光明的中间，你想要放弃，上帝责罚还袂结束，一直到当时，一直到伊怎样对付以色列的大囝，上帝也要安尼来对付埃及的大囝。上帝所做的是甚物？是要对付人的骄傲甲自大。上帝所要打击的是人所倚靠，甲伊掠准家己是上帝要掌握所有的一切。亲爱的兄弟，毋知你有认真读即段的经节无？我读了是尿尿带，读了敢若恳求上帝赦免我所做的，莫互我去经历即款的灾害。即款的灾害是完全的，即款的灾害是将人过去掠准会使的，拢总要一摆拍破到忝忝。上帝为何要伫迄个中间，互人的心讲呢？因为伊要互人第一个了解，掌权的是耶和华上帝。伊要伫迄个中间显明耶和华的权力。我想伫即个过程的中间，无论是法老王，也是埃及人，甚至是摩西、亚伦以及以色列百姓，其实因拢无法度做啥物。因是一个参与者，因是伫迄个中间看上帝表演的人，因是伫迄个中间看见上帝讲：哇，上帝，原来你是即款的上帝。原来你的气力是到伫即款的大，原来阮过去用阮家己的想法，用阮家己的能力所行所做，伫你的面前拢总被看尽，互人伫迄个中间重新过来反省。上帝啊，阮伫你的受气的面前，阮到底是啥物？只不过是亲像一个草。今仔日无论是咱伫世界中间徛起，伫咱的工作，伫咱的公司，或是伫咱的教会中间的服侍，无论你是牧师，无论你是长老，也是你的信徒，今仔日咱拢搁一摆通过即个经节来看咱家己所做的到底是啥物。当咱用上帝的名来讲，为着上帝讲，上帝啊，我要奉你的名来做甚物回事？迄敢真正是上帝爱咱所做的，或是今仔日人伫上帝面前所做一件上好的事，就是谦卑伫上帝面前，莫用家己的意思来成做意思。上帝爱人幸福，上帝爱人伫伊的面前来谦卑。伫咱所读的圣经内底，拢总3927旧约39本，新约27本，内底有3本册，毋是咧描述上帝的，有3本，对3本。伊毋是真正咧讲神学，伊毋是真正咧讲上帝，毋是咧描述上帝，也是以色列百姓。第一个，迄拢是智慧文学，3本的智慧文学。第一个是啥物？箴言。第二个，传道书。第三个，约伯记。特别伫即3本册内底，约伯记，伊内底毋是针对上帝咧讲，但是伊有讲起着真侪物件，人甲上帝之间的关系。伫约伯记一开始，有上帝，有撒旦。然后，伊摕着约伯即个人，讲约伯即个人是啥物款的人？义人，是好的，是看上帝看做好的。但是伫迄个中间，撒旦伫即个中间，毋通干那甲伊解说讲啊，有一个人，有一个物件叫撒旦伫上帝面前，这是拟人化。所谓的撒旦所讲的是啥物？所讲的撒旦是反对者，意思就是伫上帝的另外一边嘛有一个角色，伫圣经内底甲伊写做撒旦。然后即个撒旦讲，迄个约伯会遮尔敬畏你，会遮尔疼你，是因为你真侪侍奉伊。
伊是为着要追求你所想事的，所以伊今仔日军队你，服侍你。你若将伊所想事的物件拢总摕起来时，伊可能就无一定啊。然后咱知影，看见的就是头前约伯记2章，约伯拄着试炼伊的某囝财产、精神得到损失的时，伊犹原无伫伊的喙内底犯罪。但是对第3章开始到后壁36章，伊开始甲上帝有真侪对话。伫迄个对话内底有一个真重要的主题，伊所要表达的就是：上帝的意念超过人的意念。人袂使用咱的意念来去控制上帝的意念。即个物件上时嘛是伫出埃及记内底所要表达的。今仔日人伫上帝面前所有的是啥物？只有谦卑，只有伫即个中间来看上帝所做的，要互咱所得到的是啥物？出埃及记是以色列百姓因伫埃及拄着真大的重担，对上帝求讨，然后上帝赏赐因一条新的路。即条新的路是要互以色列百姓伫迄个中间开始因另外一个甲上帝立约的故事。这是另外一个互因甲上帝之间要开始立约的故事。当因入去埃及的时，是因为伫埃及有通食，因赏赐得到赏赐对上帝的赏赐，所以因入去到埃及。但是当因出来的时，是因为因要有新的约，要去到倒一个所在？迦南。迄是因甲因列祖所立约的，上帝甲列祖所立约的。今仔日要伫即代人的身上，互因重新甲上帝立约、立志，然后要来行即条新立约的路。亲爱的兄弟，人算晓家己的道路，但是独耶和华上帝指示伊的脚步。今仔日人伫上帝面前所有的是啥物？只不过亲像草，只不过亲像土粉，伫上帝的受气进前所吹的，就啥物货拢无。今仔日咱要用啥物款的心情、啥物款的心态来行咱人生的道路？咱今仔日教会要搁一摆选举长老，咱选举长老是为着啥物？咱选举长老是要为着互家己有搁较好的利益吗？我想某一方面是，咱想要咱即阵人伫即个教会，伫上帝面前得到搁较大的利益。但是咱嘛算晓，咱家己，无论你是要当一个，也是无论你是要选举的，你是要投票的，愿咱伫投即个票落去的时，咱心内嘛有一个真大的想法，讲我嘛要参与伫上帝的事奉内底，我嘛要参与伫上帝的事工内底。今仔日咱毋是选2个人出来，然后所有的物件拢诚做伊的重担。请咱毋通袂记住，咱是要选2个人出来，然后互咱每一个人拢会当找到一个会当服侍的所在。今仔日选长老毋是为着牧师选的，选长老毋是为着某一个人选的，选长老毋是为着即个建筑、为着即个教会的名选的，选长老是为着要有人会当伫咱的中间，互咱搁一摆来诚做迄个起造好的器皿，然后伫上帝面前的服侍。亲爱的兄弟，你准备要选长老啊？亲爱的兄弟，你准备你的心要伫上帝面前搁一摆来谦卑啊吗？因为咱伫等一个咱的圣餐内底，咱嘛爱去思考咱所行的到底是啥物。我甘愿伫圣餐的中间向上帝悔改认罪，嘛毋爱伫上帝降落伊10个灾难伫咱的中间，伫我的中间的时，
伫遐啼哭无目屎。愿咱伫即个中间，咱所行、所做、所想的，拢是对人、对上帝有利益的。咱三个来祈祷。听阮的天父上帝，阮伫你的面前，搁一摆摆咧阮的恳求，求你赦免阮，赦免阮的骄傲，赦免阮平常时所讲的无利益人。求你赦免阮，赦免阮伫阮记忆的内底有真侪物件可能无合你的旨意。主，阮要将遮个物件搁一摆对阮的心中拄去。主，阮惊吓，因为阮看见上帝怎样对法老所行的10个灾难，阮要搁转来一摆来看阮的心是毋是共款嘛安尼。主，阮惊吓，是因为阮惊上帝受气，就互阮一个就消灭。主，阮惊吓，阮惊吓，阮无法度伫你的面前得到稳定。听阮的主，阮感谢你，伫十字架顶为阮死流宝血。你愿意用安尼来赎回阮，互阮的罪搁一摆得到赦免洗清。但阮嘛要伫即个中间搁一摆恳求你，保护遮看阮，毋通照阮所行、照阮所做的来对阮受气。恳求你，照你伫新约内底对阮的应允，要用保护赦免阮的过失。无论阮伫阮兄弟面前的过失，也是阮家己所做无意中所犯的过失。主，愿阮伫即个中间通得到你稳定的接纳，愿阮悔改的心也得到阮中间兄弟姊妹的接纳。愿你施恩伫阮的中间，安尼祈祷感恩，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